中国打造全球最大挖掘机，重2000吨，一产130吨，堪称巨无霸。此消息一出，立刻引发广泛关注。国内专家甚至表示，这项发明一旦投入实战当中，或将改变陆战格局。那么，这究竟是怎么回事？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当中国首款2000吨级 WK75 超巨型挖掘机震撼亮相，我们不仅看到了一个世界之最的诞生，更见证了中国重工业的一次飞跃。这不仅仅是一台机器的问世，它是中国工程机械制造业数十年如一日沉淀与积累的壮丽成果，更是中国从制造走向制造的生动注脚。在引领世界大型机械制造的道路上，中国征程是如何始于落后，逐步追赶，最终领跑的。WK75 的出现，与过去中国依赖进口、技术受制于人的困境相比，又标志着什么？2005年以前，全球能生产20立方米大型挖掘机的国家寥寥无几，中国不得不向美国等西方国家低头求技术。泰重为了引进大型挖掘机制造技术，不惜干80%的活，只拿20%的钱。然而，技术最核心的部分始终是紧握在他人手中的。这不禁让人思考，依赖永远不是出路，真正的强大来自于自主创新与自力更生。随着时间的推进，中国企业在不断的尝试和探索中累积起了厚重的技术底蕴。正所谓罗马不是一天建成的， WK75 超巨型挖掘机的成功研发，正是站在了这些日积月累的技术沉淀之上。从最初的模仿到今日的创新引领，中国重工业的发展轨迹正好印证了一个古老而又现实的真理：技术革新与自主研发是国家和企业挺立世界林立舞台的根本。在 WK75 挖掘机的研发过程中，我们看到的不仅是技术的积累与突破，更是国人不屈不挠、敢于挑战的精神。太原重工的工程师们面临着巨大的压力和挑战，但他们始终坚持梦想，凭借对技术的深刻理解和不懈探索，最终完成了这项伟大的工程。WK75 的问世，不仅打破了西方长期对大型挖掘机技术的垄断，也为中国工程机械制造业的发展开辟了新的天地。但这只是开始，故事的精彩还在后头。随着 WK75 的成功研发与应用，中国不仅巩固了在国内市场的地位，更向世界展示了中国制造的力量。如今WK75 超巨型挖掘机已经成为中国重工业自主创新能力的一个象征，标志着中国在全球工程机械领域由追随者向领导者的华丽转变。站在 37.6 米的高度，伸展着 17.3 米的腰身， WK75 宛如一座移动的钢铁山丘。仅1小时，它便能挖掘高达12000吨的煤炭，这样的能力可谓是前所未有。不同于传统方式，它并不依靠单个铲斗工作，而是配备了一个巨大的转轮挖掘系统，上面环绕着众多铲斗，能够连续不断地开采矿物。前沿技术的运用更是使 WK75 挖掘机成为中国工业界的骄傲。面对复杂多变的开采环境和严峻的工作要求，其设计之精巧，功能之先进，显示了中国工程机械制造业技术进步的巨大步伐。例如，其自动化的传送带系统能够无间断地运送矿物，这不仅大幅提高了开采效率，更减轻了工人的劳动强度。曾经，中国的大型机械生产受制于外国企业的技术垄断，高昂的进口费用使得产业利润大幅缩水，却无力反抗。而现在 WK75 的出现，不仅打破了这一局面，更让中国有能力挑战国际市场的竞争。它的零件、液压系统甚至整体设计全部由中国企业自主研发，达到了全面国产化的里程碑，这是对国人智慧和勤劳的最好证明。此外，这台超巨型挖掘机在节能与环保方面也表现出卓越的性能。其内置的节能设备能够在工作过程中收集并转化能量，减少了资源的消耗。而智能监控系统的加入，则确保了操作安全，同时提升了工作效率。这样的设计理念充分体现了中国在可持续发展方面的努力与担当。然而，伟大的发明总是伴随着争议。一些观点认为， WK75 虽技术先进，但其高昂的制造和维护成本可能会成为推广的一大障碍。每台价格高达2亿元的机器，无疑是一笔巨大的投资。让我们留下几多疑虑：
如此庞大的机器，其实际运用效益是否真正与投入成正比？展望未来 ，WK75 超巨型挖掘机的出现，无疑为露天开采方式注入了新的活力。在传统的矿山采集过程中，剥离泥土与岩石的步骤不仅耗费大量时间，而且劳动强度极大。WK75 在这方面的具备优异表现，那些曾被视为难题的大型土石方块，在它面前就能轻而易举地应对，极大提升了采集效率。WK75 的未来发展前景也广阔无比。一台挖掘机一年挖的土量足以填满整个西湖，这样的表现无疑是前所未有的。更值得一提的是， WK75 不仅能在开挖中发挥巨大作用，还能在装卸矿藏环节充当重要角色。与巨型矿用运输车相配合， WK75 能大幅提升煤炭生产效率。更重要的是，应用 WK75 不仅能提高工作效率，而且大大减少工人们的劳动强度，实现人机合一，两者之间形成深度的协调与互补。然而，即便 WK75 有如此优越的技术特性与实用性，要将它推广到全国甚至全世界，还需要面对很多实际问题。首先，高达2亿元的售价对于许多企业来说是一笔不小的投资。然后，如此复杂的机械设备在使用过程中也会产生大量的维护费用，而过于庞大的体积和重量也给运输与安装带来了困难。这些问题无疑是需要解决的。我们也期待 WK75 能在实际应用中获得更好的表现。尽管面临诸多挑战，但仍有一些国家已经选择了信任并采购了 WK75。巴基斯坦、印度和缅甸等国对于中国重工的这一杰作投以了认可的目光，成为了 WK75 挖掘机的首批采购国。这无疑为中国的工程机械制造业打开了一扇向世界展示自我、提升自我的大门。然而， WK75 的亮相并不仅仅是技术的飞跃，它的诞生也表明中国正在积极拥抱并引领全球工程机械制造业的新走势。更为重要的是， WK75 的出现证明了中国正在积极参与到全球技术竞争中，而不再是历史上那个只能被动接受技术转移而无法主导技术发展的中国。这是一场科技的革命，也是一次国家发展的历程。我们已经深入了解了 WK75 超巨型挖掘机的技术创新和具体应用，现在是时候讨论它对中国工程机械制造业所产生的深远影响和未来趋势了。WK75 的诞生标志着中国在全球重工业领域从跟随者逐步转变为领先者，而这一转变背后不仅仅是单一产品的技术突破，它更代表了中国自主创新能力的飞速提升，以及中国制造向中国创造转变的明显标志。此项技术的突破不但使中国得以在一个由西方国家长期占据主导的行业中摆脱依赖，更使中国企业能够主导国际标准的制定。据悉， WK75 在设计和性能上的独到之处已引领行业潮流，使得许多外国同行开始考虑向这款中国制造的巨型挖掘机看齐。更深层次的影响则是对中国工程机械产业整体技术升级和市场格局的重塑。WK75 的问世不仅在中国形成了强大的示范效应，促使更多中国企业加速技术创新步伐，也正推动着工程机械行业朝着智能化、环保化、巨型化的方向发展。这对提升国内矿业资源的开发效率、减少能源消耗，并促进工业整体向绿色、可持续的方向发展具有重要意义。不可忽视的是，除了挖掘机自身所体现的技术与创新成果， WK75 还带动了相关产业链的提升。从零部件供应商到物流运输，从维保服务到材料科学，它的生产和使用为相关产业带来了新的需求和挑战。借此机会，各相关行业也得到了进一步的鞭策和成长，这正是产业发展所需要的协同效应。实际上， WK75 并不是终点，它只是中国工程机械发展道路上的一个里程碑。面向未来，中国重工业将会有更多创新杰作诞生，满足国内乃至全球市场对于高效智能工程机械的需求。只有不断创新，追求卓越，中国工程机械制造业才能持续保持全球领先地位，并贡献更多对人类社会发展有益的技术和产品。作为一个转折点， WK75 证明了中国在高端工程机械领域取得的成就，更预示着一个新的开始。
它既是一个亮点，也是一个起点，为中国乃至世界工程机械的发展史增添了浓墨重彩的一笔。通过这一创新事件，我们可以预见到未来更多的中国制造将会如何以更加强大的姿态出现在世界舞台上。随即而来的互动性问题，我们也非常期待你的声音。你认为 WK75 超巨型挖掘机在未来的矿业中会扮演什么角色？你是否相信中国工程机械的未来会因 WK75 而变得不同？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你对此有什么看法呢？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讨论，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